针对此次袭击的方式，以色列公共广播公司以及12频道等多家媒体援引相关专业人士的分析认为，爆炸可能通过2种方式引发：一种是通过黑客手段，同时对数千台寻呼机进行大规模的网络攻击，导致其锂电池短路或过载，从而引发爆炸；另一种则是在寻呼机内提前安置爆炸物。卡塔尔半岛电视台就援引黎巴嫩安全部门消息人士的话称，此次爆炸的这批寻呼机在5个月前，在交付给黎巴嫩真主党之前，就曾遭到以色列情报与特勤局摩萨德的拦截，并且在寻呼机内部安置了不到20克的微量爆炸物。但是截至目前呢，上述消息还难以被完全证实。值得注意的是，此次袭击发生在以色列对黎巴嫩真主党发出全面威胁，冲突可能出现重大升级的敏感节点。在16号夜间，以总理内塔尼亚胡主持召开政府安全内阁会议，并决定将使以色列北部地区撤离的民众返回住所作为以色列政府的第4个军事目标。这也意味着以色列正式将对黎巴嫩真主党的军事打击纳入到其已经持续近1年的军事战略中，将主动升级冲突。以色列媒体分析认为，在此情况下，如果是以色列发动了此次袭击，其目的可能在于：第一，是向离真主党传递明确信号，即以色列将采取任何可能的方式对其发动打击，并且会不断升级压力；第二，阻止和扰乱离真主党可能对以色列发动的袭击；第三，利用离真主党陷入混乱甚至部分瘫痪的时机，对其展开大规模军事行动。不过，媒体同时认为，大规模军事行动并不能够让以色列北部局势恢复安全，反而会进一步激化冲突，使整个地区陷入长期战争的泥潭。当地媒体披露称，为应对黎巴嫩真主党可能发动的袭击，以色列海法港、本古里安国际机场以及其他重要基础设施呢，已准备好启动应急预案。而法国航空、德国汉莎航空等多家大型航空公司已经宣布取消原定于明天飞往以色列的所有航班。总台记者赵斌，耶路撒冷报道。